主带着爱犬来到庙宇，不止祈福，还要来点灯。这间位在嘉义城隍庙推出点宠物平安灯，赠主人光明灯，让民众看到纷纷笑说：“这世代宠物当道啊！”原来饲主是配角。现在就是养宠物就是等于养小孩嘛，所以这个活动我觉得很棒，可以帮他点。我觉得就是顺带就是一个光明，我们觉得也 OK 啦，这样子。人平安，宠物也要平安，对。一般民众点光明灯要价300元，但如果点一盏宠物平安灯600元，庙方加赠四组光明灯。庙宇开放明年龙年点灯，活动举办一周，已经有100多只宠物来点灯。我也是觉得说非常的奇异哈，有蜥蜴、蟒蛇啊、河豚啊，甚至白兔、白鸭，猫狗，有最为特殊的帝都啊，蜘蛛。另外，在高雄盐城区文武庙连续4年点灯祈福，完全免费。大家会或多或少会需要这个，会有这个需求，但不是每个人都有这个能力去做这件事情。那我觉得，庙方可以给予这种服务，其实是还不错。庙方免费点灯活动从109年开始，连续4年免费让信众点灯，主要是有感天灾地变、瘟疫四起，第一年32万人参加，去年有38万人点灯，最后一年庙方预估会有50多万人共享盛举。有信徒讲啊啦，伊无在强点灯点灯，民国109年吼开始大开普渡互众神信点光明灯安太岁。距离农历新年还有2个月，不止民众要点光明灯，宠物当道的时代，连宠物也要求平安。三立新闻廖国雄、胡时昀、陈玉安嘉义高雄报道。过去台湾各地的知名庙宇一开放点灯，经常会出现像这样大排长龙的盛况。一般民众最常点的像是有祈求运途光明的光明灯、祈求平安的太岁灯和祈求学业进步的文昌灯。在屏东的慈凤宫，10几万灯的呢。那个都是太岁，都满了。这一整排亮闪闪的墙面，都是信徒的期盼。每年的除夕啦，都会来点光明灯，全家。太岁灯就是看你那一年没有犯太岁，就是加持而已啦。在屏东慈凤宫绕一圈，可以发现除了光明灯、太岁灯，还有很多不同功能的灯种，像是福德灯是祈求财源广进，智慧灯是祈求事业长龙，圣母灯是祈求圣母赐福，药师灯是祈求身体健康，而祝生灯是祈求妇女生产、母子均安。电脑作业的，你一输入的话，就马上就可以查到你的灯在哪里。现在大一点的宫庙设备都很便民，收费上每个庙宇的标准不同，有的宫庙是让信徒随喜，点灯的费用从500元到1000元不等。台中的这间宫庙询问度很高的贵人斗、好运灯，分别是300元和600元。另外有文昌宫庙每盏1500元的龙头灯和每盏1000元的龙门灯，都让信徒慕名而来。现在庙宇的灯种越来越多样化，信徒可以依照需求去点灯。三立新闻朱俊杰、何晨凤，屏东报道。